哦啊，这只爱起偌久？啊，爱做偌久？啊，你介样真面色啊呢？系啊，哎，真面色啊！系啊，系啊，系啊！哎，伫门底。哎呀，我即摆是坐啊，请你讲介绍者啊，大师傅无讲介绍者。对啦。哎，这起，迄个石头大剑，那是雕的。西头豆浆，我用雕的哦。雕的，迄有的拢用果的啦，呢，有的拢用菜花的啦，呢。啊，所以你这是安怎？这是房啊在雕的。我话这规格茶吼，哎，咱祖宗啊，就是有形寸啦，有形体啦，哎。所以要袂做，要袂当进前就了解迄个寸尺偌大，啊，迄个寸尺的弧度甲碰度，哎，都是规格茶落去刻的。哦，所以哦，你即马是讲啊，一般是一个平房啊，啊，甲那个功夫刻一个较大嘞，刻一个石头较大嘞，啊，那无就用菜花安尼啊。啊，所以你这是规个规个规个茶寸拢规个茶，规只寸规块茶。无，伊个石头无。哦，伊个石头迄边规块茶落去刻嘞，哇，啊，这茶要哪算？哦，这都要选迄落好刻个师傅，无你啊，选墙啊落去刻啊。哎，啊！你那一般茶师傅嘛无好刻啦，迄刻到迄个手啦吼，哎，啊，迄个掌啦吼，哎，迄个形体拢爱白白，哎，哇！一根拢刻啊，拢刻出来。哇，真厉害！最贵啊！哎，啊，有迄个排手的迄个，啊，要安怎看？这个内底就是排手的物件落来。哦，排手的物件你有遮落来，哎，哦，啊，水贵的。水果伫内底，是伫内底。伊较顶啊，地水落来。哦，啊，这地水落来。这做法跟真的拢同款。这地水落来是因为若有水滴，啊，就成功大小便。哦，大小便。从这个最下面。哎。你对船那边对水面喷射嘛？是。啊，水手对水面喷射。对。啊，所以伊就爱对这个所在出来。哦。啊，所以即卖地水来，我就哦，安尼哦，啊，啊，这落来都是水来，哦，是水来。这古早无咧讲究环保啦，较袂要紧啦。是啊，啊，但是无啊，但是这是无简单啦，这安尼。无啦，咱啊，啥袂当为船边落去？对，水船边落，你电管有姓名啊？你电管也得过三顶迄落三顶王府咧呢。哦，所以安尼是歹看的对吧？哎。伊这小在观音啦，照你讲是妈祖楼，哎，啊含王府，哎，啊含十二分王，哦，伊个顶管都个三殿嘞。哦，是安尼哦。啊，啊这烧王尊是安怎烧法啊？我都不捌嘞。哎，王尊都去到目的地，哎，啊伊都，因为咱阵那顶有点香，对，啊点香迄个时间到，香都会引火。哦，香在引火，啊，但是敢会讲烧无起来是安怎？这是啥物材质哈？哦，这哦，这个拢实木的。实木。实木的，唔是啥物美丽啊，啥有诶无诶呢？嘿。哎，这。是啊，钉扣扣啊。哦，钉哦。系啊，啊，这所以讲，这若是真正要用晒嘛，会当晒一下对啦。哦。真正会当晒。哦。会当晒。哦。啊，迄毛。这啥？钉，好，钉，迄两支拢钉。嘿，钉是安怎？什么？趴伫海底。哦，要下锚的。下锚，锚，那叫锚。好。锚台湾话叫钉。钉，哦，钉是要甲停的。钉伫迄个所在叫做钉。哦，所以要甲伊停的迄个所在就对了。有趴钉。哦，趴钉。伊是讲来到迄个沙洲，嘿，要上陆，嘿。都有一只小艇，哦，哎，啊，伊去合作舵，啊舵，哦，这个就是伫这个所在，哦，啊，可能这个所在，操作方向，哎，啊，所以这规台船是真正会当晒，这不是讲，咱这只尔，啊不，不一定哦，别人的船不一定会当晒。哦，是用美丽啊，用美丽啊定的啊，甲用绳啊落去，落底起来。哦。伊了做水仙门啦，一边一个啦。哦，什么门？水仙门。什么叫水仙门？水仙门就即间。哦。
两边拢有。啊，这就是安那嘞？这最前面就是，比如讲，你那、你那迄个来到沙洲，较早没有码头嘛？对。啊，从那到沙洲就是，下棚。嘿。把棚啊卸落来。嘿。啊，把锚、把钉拍落去。嘿。啊，佮用一只、一只小小船。哦，他用那个小船，小船，迄、那个上迄个沙洲，沙滩，沙滩，哎，因为伊大只船啊，伊袂当挂嘛，对，我用小只船啊，哎，啊，只小只船啊，就是讲，哪里去走长洋的时阵，是，伊只只小只船啊，就是带对即空甲钓起来，哎，哦，伊无可能讲。所以从一架四架船，钓起你这电管，啊，我那如果无做这水泄门，伊都爱钓在里那管麻烦嘛，是是是，是。啊，就是去到要塞长营的时阵，这架小电都爱去你电管啦。哦，安尼那吼讲究在那做，做讲究的哦，嘿。啊，伊袂。伊辈就是捌救过王船诶，伊辈啥？伊辈就是有诶讲满，有诶讲溜，溜啊！哎，哦，你讲是只慢类啦，慢类啦。哦，即个就是较早王哦，较早王船内发老，哎，啊想啊无办法，哎，想啊无办法就是讲，哎，啊忽然间，大家咧见到诶时候，忽然间船啊都变袂老，是，就是即只去感冒伫即个棚，冒伫即个街坊。嘿，遮风咧流，哦，遮风咧流，漏水，啊，所以甲抹掉的，啊，抹掉咧，产品袂流，哦，啊，所以从此以后，若要做王船，一定爱甲这两尾、这两尾甲纪念起来。哦，好、哦、好、哦，啊，这算神的鱼就对啦。哦，对，这拢一定有。是。哦，啊，这船啊，吼，就是讲这只船啊，咱这所做的构造，就是十二生肖内底拢有。十二生肖要怎看出来？迄粒白白也袂有有乌眼，迄粒就是灵眼。哦，灵眼，龙眼。是。哦。哦，这龙眼。啊，龙眼。啊，这支贪龙眼，这支红宝顶，这支叫做牡丹。这支叫做啥？牡丹。啊，牡丹。啊，牡丹。啊，牡丹顶管哩，伊六支黄的，迄就是虎爷。对，你讲对。来，这六支就是虎爷啦。虎爷。啊，迄个摊位诶吼，下底迄个红叫做牡丹。牡丹。哦。哎，阿个个。啊，牛角。牛角伫底。厉害。牛角。哦，叫牛角哦。哦，安尼哦。啊，为什么要牛角？为什么？这两只是伫迄个水底内底，因为排水量一高些。哎。海底有一挂较奇怪诶物件。先甲。看到这两支的威，哦，这两支的这个威严啊，威武，嘿，海底遐歹物件，伊都爱走，啊，先走，唔免用着咱顶关神明的力。哦，哇，这学问足多。啊，哎，啊，船仔顶啊有啥物马腿？马腿伫对啊，咱来起来看卖是干袂使？啊，哦，后边这个痛的这个，啊，痛出来之后这马腿，这个有较高，哎，这都是爱用一边用。这边买腿去搞，买腿不用啊，保护这就这这这个啊。哈？嘿，啊，这个要保护啥？啊，这就是保护伊阿伯的结构啦。是，哦，伊的结构就是部分就对啊。哎，是龙骨。这个叫做龙骨。啊，对，咱的背后迄个叫做龙骨嘛，哈。这个叫龙骨。哦，所以这算龙骨。这个一般咧做啦，咱买批评别人啦。一般咧做，这个就是用迄个玻璃档哦，啊个头安尼，甲笑安磨磨安圆，啊等咱倒的。是。咱这个是实木的。实木的，啊这个。这个真正无简单。啊，这个代表啥？这个乌韵。乌韵。这个哦，这个这里那宽吼，啊也高度二寸七，这个规矩吼，爱用迄个头头落去夯。剩咧凹底个安尼，哦，啊，较早阮是用迄落切刀啦，做一卡茶刀啊吼，嗯，啊内底下卡用水落去掀，啊，有迄个蒸汽哦，下起来吼，
啊，下了久，伊就会软了。嗯。啊，要袂冷的时阵，就赶紧摕来夹，摕来雕。哦哦哦，哎、欸，黑云这个是万把，哦，对，他一被扣一边啊，时阵，哎呀，有些缓冲，哎呀，这阵啊，哈，这阵啊，就是啊，我这这个角度吼，就是垂直啦，哈，哎，垂直啦，对，还没有进来，先啊，一盖顶管你这盘，对不？哎，这个才是你这盘，是。伊就是要有这个乌路去碰撞。哦。伊袂使来碰撞到这顶管的。会歹去。顶管较无力。哎。啊，一般人咧做好看哦，咧做大板的，伊就是转面就出去，直接甲迄落出去。哦。啊，实际上咧做爱做，这个船爱做安。啊，较袂弄啊。啊，原本这个尾啊，啊那做这个尾啊就袂介用啦。哦。啊，这个伊。伊个内底多只嘛，甲板。哦，来哦，内底多哦，这条内底多只板。甲板都伫这个内底。哎哎。啊，这就是甲板顶的迄个排水管。哦。哦，这七孔，这拢徛。嗯。你甲算应该是七孔吧？哦。哎。这拢空的。一定爱基数哟。哦，我讲这阵啊，拢徛的较侪。哦，拢徛的较侪。在什么门？这个水门就好。哦，好好，这张背起来。啊，这只小船若要起来吼，哎，伊就足自然，就伫个水门外弯弯安溜。是。啊，若是这个无做这个，这船若要起来，因为你驶远的时阵，你驶长远的时阵，伊个小艇无可能拖到后边咧，吼。要行就对啦，爱上船。啊，这样吼。下港伊大只个中尾起来，哦，这中尾，啊，中尾这顶管敢有啥物布棚啥敢有？有咯有咯有咯，啊，布棚要哪走啊？哎，走哎哎哎，棚诶，啊，所爱做。三基围三两棚。我是讲王船敢一定爱做出迄个棚。啊，一定爱棚。哦，一定爱棚做出来。嘿，这无咧倒过去啦。哦。这倒一念都唔对啦。是。用起来吼。哎。拢趴伫遐，拢跪伫遐。贵的啊，毛就是用这个架起来。哦，用这架起来。啊，拄则你讲好嘢吼，哎，就是咧控制毛一条索啊，袂安走来走去。哦。哦，伊都安尼，好像咧德国车咧，安尼这条索就骑咧路啊。哦，对对对对对对，是。啊，迄个顶管咧五宝。五宝。啊，啊，一块啦。啊。这个洞。这个洞。哦，这个洞。哦，你头头是压起来，啊啦。那操作了够，迄个细路大家冻掉嘞，所以毛那收起来了后，然后就爱冻。你讲迄个钉嘛吼，钉那收起来就是钉啦吼，钉歹势，钉那收起来就是迄个冻掉的。啊，这个前围的围坑，前围，哦，前围的围坑。啊，这个中围，这个是中围。中围。啊个，啊个，迄个后围。后围，后围在迄边边啊。哦，边啊。哦。啊，伊这三钉。三电，加一电，即卖还搁咧做，还袂来咧。加电是啊，中电啊，三间厝啦。哦，三间，算庙啦，算庙啦，算庙啦。啊，袂讲红，啊，迄台吼，哎，这台看这台多连台，哎，连台，连台安那连台呢？哎，你固定方向舵啦，你固定迄个舵诶。哦，到顶管有一空，哦，顶管你讲，是，顶管你讲就是要有这个条的，哦，啊，啊，到的下骹一空就是头前条的，伊带两条索啊，带对两骨边，对迄个下底迄个两骨边带烫来这个头前。哦，是安尼哦。哦，烫来这个头前甲吊条的。嗯。这咱这种叫高炸的迄个方式安尼。完全啊，完全叫高炸。啊，你怎啊想啦？你是要偷刀？你是准备要？刀成这咧坑迄个招数的啦。你要招数哟啦？坑香菇。坑分招数啦，招数咩？好啦，好啦，来，我讲，哦，伊两个就是伫啊，哦，两个伫啊，哦，两个伫啊，哎，啊，这是安那卡头爱用垫板垫高起来，是安怎？船啊，加减啊，内底拢会湿湿，哦，对，啊，你物件，
过伫迄潭都袂使，都是过伫即个即摆伊咧晓即个二层的房啊。哦，啊，所以伊若有水是袂种浮起来。啊，袂啦，袂啦，袂走。即个碳源即就是坐骨。哦，坐骨。诶，龙骨，龙骨顶关即就是坐骨，就是像咱人的边仔骨。对，边仔。咱有龙骨嘛，咱有边仔骨啦。对对对。啊，外方吼，就是咱的腹肚皮啊。啊，咱古早人也是坐船是啊，坐来坐上。坐船哦。嘿。普通食拢溃毁啦。溃毁啊！总共一个粮食啦，啥？啊啦，还有个什么压舱石是的？那压舱石达够嘛会使开哩啊？拢会当开起啊？哎，因为这个压舱石就是讲，你若抗灾的时阵，咱乡啊有足多人的石啊，就是拢对大陆压舱过来。对。在咱家再回过去，啊抗灾就是爱将一寡石啊去压到迄个。那边，迄个地，船啊，唔在未摇晃，未摇晃，啊，压上时咱台湾只嘛，剩回头车的对吧？要啦，回头车。这困难，这是多啊？这是多啊？这是多啊？哦，这个就垮。我知道。这道是剩三人在困。有够大无？准称。啊？有够大，迄人在困呢，真正人嘛会倒去啊。哦。哦，倒去吃哦。示范，哎呀。哦。我这要登山过台湾，我真辛苦嘞。啊，不知。啊，你无，迄个秋晴过台湾，因迄个，因某为着要过来看秋晴啊，带船啊，顶啊，行啊，要过世。啊，咱这即马十二生肖刚刚讲完啊。啊。十二生肖拢讲完啊。有诶，还未来，有诶，伫即庙内底。哦，过咧用。庙还未到。哦，好好。这三间庙是工程在做，因为迄个上毒的工课，去做做来，再来做。所以就是，这个一代准起完十二生肖要拢有出现的对吧？啊，伊头前嘛是一平六家，嘛是有十二生肖的这个形体的啊。哦，是。啊，民间归民间啦。哎。啊，实体伊都嘛是有一七六五三号四道啊，一平为六家。哦，就是安尼。两个只啊，谁啊早一点啊？是只啊？啊早，你无开啊嘛，无落人开啊。哦。早啊，大个烟囱。烟囱。我古时的烟囱。像那烟囱，我伫海顶咧做物件，个烟囱用啊。啊你，我甲讲，你嘛是爱走光去了，要村啊顶个人嘛是，有人嘛是会甲呼着。哦，会呼着。啊，拢同款啦。啊是，较长较短安尼啊。啊早原本都爱有烟囱较好处。啊，像那讲。客较会多。哦，迄个较会倒，因为伊个气嘛，是，早一点爱有烟囱。啊，干嘛派造型啊？啥物？啊，都，你庙内迄只细只是一个旧地啊，也加穿咧下迄个造迄个倒。哦，是安尼。啊嘛，佫足侪啊，足侪水刀啊，嘿，抢水。嘿，哦，即卖是拢有弄鱼咧抽啊，即卖鱼船啊拢弄鱼咧抽啊。嘿，啊，较早就是用迄个拔刀啊，用茶店拔刀啊，啊，带水里安尼甲冲起来，冲起来，冲死啦。对。啊，若要食的是有迄个淡水水果。哦哦。伊内底。淡水水果放即内底吧。伊内底你爱落来，爱即内底。爱放个即内底来。哦。啊，哦，他这所以淡水嘛是要准备的对吧？哇！啊，你用船出去，干嘛有淡水？我有淡水水柜啊。哦，照常还有淡水啊。有啊，来这啊，来来来，淡水水柜。我是讲用船出去呢。哎呀，那是啊嘛是爱甲用过啊。哦。水也爱点。我讲啦，你包括一寡酒啦吼。嗯。一寡迄个豆啦、糖啦、盐啦、米啦、茶啦。等我准备。你嘛都爱准备啊。啊，安尼哦。甚至也有迄个小卤汁啦，迄个瓦小卤汁啦。哎。啊，有鸡鸭。拢爱抓。啊，你无出去，伊出去遐久，伊要食啥？是。啊，这两只，这是啥？这两只猪脯。猪脯。猪脯就是龙的一种。哎。伊个。龙的囝就对啦。哎，龙的囝一种。哎。龙囝一种。啊，是啊，这两只菜只。猪脯做。你无看伊个脚，也无看伊个身骨嘛，嘛难啦。啊，就是有小可有迄个牛头。所以这是海神就对啊。对。哦。你会去
去徛淡名。哦，徛淡名上顶关只看呢。对，当看。啊，只画迄啰三星宫、三星楼宫，我表有哦。哦哦哦哦。啊，当你徛遐是要看啥？无啊。啊，瞭望阿姨要做啥？嗯，那阵出水的时阵，要出去的时阵来徛，徛淡名。带领这个王船。出去哦，所以伊一般的机拢上网时阵拢会开始做。哦哦，中尾去上等的这个。啊，迄个中尾机，迄个是前尾。啊，前尾。啊，后边有一家店，后边有一是伫电管的。啊，后尾是怎样？哎呀，小船还在做。今仔日已经去了。车木只一只做，还要开偌侪钱啊？做甲像你种程度啦，当然唔是讲人别人个种做迄种方法啦。我说要几元好啊？无啦，我是讲迄个，唔是师傅的钱啊，我是咧讲整个船的船的钱啊，偌济？这个哦，造价。哎，造价。啊，千万以上吗？没有啦。百万以上要有吧？有啦有啦。百万以上。那就剩双 B 级啊，比较迄个。要。啊，比较跑车的啦。双 B 级啊，比较跑车，够跑车哦。你若要去做啊，古大只了，古了。啊，咱陈师傅是即摆我看台湾国宝啊。算对，嘿，咱讲咱十一岁开始伫造船厂练咯。哦。十三岁国小毕业到即阵，已经今年要七十啦。哦，无简单。五十几档啦。哦。差五十六档啦。真正国宝，国宝。